这边应该是它刚才那边有一个门，那边像是北门。好，那这边可能是西门这样子。该不会有人从这边进来吧？刚才不是有人有人从基生线，那不是代表说根本就不用钱，这边可以混进来了。有写吗？那我帮你照一下。这边也有住居民啊，这是一个古城啊。刚才那个是北门的话，这就是西门啊，没错啊。走吧，也没人管这个门。哦，1945年。好，走吧。那我们就进去了。你要跟石狮子照一张吗？好哦。其实这也是蛮特殊的景象啊，很难有机会啊，而且我今天失而复得。